觉得我后面有一个枕头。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健康素养要来分享一个，就是大家有没有常常听到你隔壁的人，不是隔壁人，就是你睡觉，你旁边睡觉的那个人在打呼这样子。然后呢，对，不知道大家上线了没？有上线的跟我打声招呼哦。就是我其实呢，今天邀请了这位医生呢，好，刘文德医生呢，为什么会邀请他来？是因为有一天，其实也不是有一天，是很多次，我老公在睡觉的时候，半夜我都会听到他睡一睡，然后忽然就觉得他怎么打呼的声音忽然停了，你知道吗？如果一直打呼就算了，你就会觉得还没关系，是忽然那个打呼的声音就停了，而且你知道，因为我是医护人员，我就会在那边数1秒、2秒、3秒，对，然后接下来呢，我就可以感觉到他开始抽搐，然后就忽然他又继续打呼了。那因为呢，就是不断的这样的几次，我最后就受不了，我跟他说，麻烦你去给我看呼吸睡眠中止的这个医生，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就找了我朋友，然后就介绍了这位刘医师，他就在北医呢，就是睡眠呼吸中心做主治医师，我就说你去看他，对，看完以后呢，来刘医师你就讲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是什么啊？对，就是应该是说，比如像我老公他是中年人，但是其实就我知道现在呼吸中止症这个东西，好，应该不是只有中年人或老年人，年轻人20岁都有，对不对？对，当然，因为很多人会认为这样年纪大的人打呼没什么大不了的。对啊。那我们对于年轻人呢，我们其实很常看到有很多人会觉得他怎么，因为可能觉得可能是把它归咎于工作上的原因，总是觉得肩颈酸痛。总是觉得呢，永远都睡不饱。你说肩颈酸痛，对，肩颈酸痛很容易耶。对对，因为我们在睡觉、在打呼的时候呢，这本身就是一个呼吸道上面的阻力很大，所以呢，这个常常我们会注意到病人在睡觉的时候，一直不断的在做肩颈在用力，就好像你在睡觉，就好像在运动一样，所以呢，你就很容易会肩颈酸痛。然后再来的话呢，打呼这件事情呢，常常也不是只有单纯的打呼而已，就像刚刚李老师提到的，打呼的时候的一个停止呼吸，那这样的一个反复的结果呢，代表什么？我们没办法进入熟睡期。对。那一旦没办法进入熟睡期的时候呢，我们就会觉得睡不够。一个晚上8小时的睡眠呢，实际上搞不好只有3个小时、4个小时的效果。所以其实刘医师，我先跟大家打声招呼，然后再重复叙述一下老师的意思啊。Hello， 山如、传柔，还有令国、安基，我跟你说，真的。如果他睡眠呼吸在打呼，真的很重要，很重要这样子。Hello， 佩珍，就是我刚才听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大家听听看哦，就是你早上起床，如果你觉得你的肩颈酸痛，你以为你落枕，其实你以为你工作压力大，你以为你很累，不是。其实你有可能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对不对？这也是其中一个很常见的原因。哦，好恐怖哦！然后呢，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讲，就是说证书活动时间。好，那今天呢，就是看直播，然后分享到礼拜天晚上12点呢，好，就是有机会怎么样抽中，就是有关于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一本书啊。好，那请问一下就是大家听到这边想要知道，就是大家有没有听到你隔壁的人会有刚才我说的现象，或是你们自己有没有这样的现象？这样子，对，有吗？有的话留言一下，对，我看看，其实我觉得应该很多哦。然后，那可不可以请问一下，就是什么是呼吸中止症啊？我们把呼吸中止症呢，实际上睡觉的时候呼吸可能会发生停止的现象。那当然在分类上面呢，我们会分成2大类。一类呢，我们叫做阻塞型的；一类我们叫做中枢型的。那当然，为什么我们都是在探讨跟打呼有关系？因为阻塞型的占所有的呼吸中止呢，占90%。阻塞这样子。那既然是阻塞，那指的就是呢，我们的这个上呼吸道，简单来讲就是我们的咽喉这个部位呢。我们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这个表格大家有看得到这个表格吗？对，然后马来西亚刘医师，你继续说。对，所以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呢，我们这个上呼吸道这个部位呢，会出现不断的这个松弛、塌陷，然后阻碍到你的呼吸的气流。那这样的一个阻塞，很多人会以为呼吸中止就是不呼吸，实际上我们可以说它是一个呼吸暂停的现象。只是暂停。对，就像你憋气，你可能憋了10秒、20秒，当你受不了的时候呢，你的脑子就会从熟睡就回到比较浅的睡眠。
然后又开始呼吸。那可以呼吸的时候呢，你又想要进入熟睡的时候，又出现呼吸中止的现象。所以这个除了让你的呼吸出问题以外，就会干扰到你们的睡眠。所以就会很多人就会睡不好。其实你知道之前我知道这个有一个很严重，就是人家都说不是司机先生吗？就是如果有呼吸中止的话，他很容易就是开车就是会发生车祸，对不对？好，那可是我们要怎么？像我们除非去找你去看门诊，我们一般想要知道说，就是我想要知道我自己有没有什么样的原因，或是有可能要去看诊。你知道我的意思就是我想要知道有什么症状这样子，对，好，我们看一下，对，好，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症状哦。所以我们请等下刘医师解释一下，那大家看一下。对啊，知音说好可怕，没错。对，你看看你有没有这些现象哈，也帮你们老公看一下有没有这些现象。佑柔 ，Hello， 好，然后大家看看有没有这些现象，我们讲一下。第一个，经常到处酸痛或肩颈酸痛，然后呢，胸闷、胸痛、焦虑，白天一直很想睡觉，然后很少规律运动，这个很多人都没有吧？然后睡觉时候一直做梦。夜间会尿尿，夜间会尿尿，男生不是射护腺肥大，有时候都会，对，这个就是2次以上这样子哦。OK， 喉咙有异物感，慢性咳嗽怎么会跟睡眠有关啊？然后胃食道逆流，声音沙哑，所以那个各位朋友，请大家看一下，就是你们有没有这些现象？然后对医生可以解释一下。那我来跟各位很简单的一个说明一下。对。为什么睡觉的时候会多梦？我相信很多人搞不好是从小到大睡觉都知道有在做梦。对啊。那当然，对于一个最好的睡眠的品质，我们睡觉实际上是一定会做梦。可是呢，最好的睡眠品质就是睡就睡，醒就醒，什么都不知道，然后精神饱满。对。那不过呢，坏就坏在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当你在做梦的时候，通常是我们全身肌肉最松弛的时候。对。一个也许大家有听过，这叫做快速动眼期。这个时候你全身的肌肉是软趴趴的，包含你喉咙的肌肉。那这个时候非常松弛的时候，就可能会出现呼吸中止。对。就像打个比方，就像各位在喝珍珠奶茶，珍珠奶茶的吸管要硬的，你才吸得起来。是。当它吸管很软的时候，你用力吸的时候就很容易塌陷。所以您在睡觉平躺的时候，当你的喉咙的肌肉松弛的时候，你呼吸，你这个时候就会阻塞。那阻塞呢，这个时候你就万一你刚好正在做梦，对，那你这时候身体为了要让你可以呼吸，就会让你觉醒。所以我们在做梦的时候醒过来，你就很容易会记得做梦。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睡觉的时候多梦，好，会跟这个有关系。那医生，我请问一下啊，就是有人问说哈，知音问说有这种现象怎么办？就是我们今天就会大概解释一下这个要如何，还有检查的方法。所以等一下大家还要看检查的方法。好，那如果检查完了就是有问题，当然就是我还是会跟大家讲说去看刘医师啊。他们说哈，如果说睡2个小时就醒来，然后又再睡再醒，有没有可能呢？这有可能。对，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当你断断续续的睡眠，对，我们的睡觉通常是大概1个半小时左右是一个周期。对，所以呢，你会不断的进入浅睡、熟睡，不断的交替。那当你睡了2个多小时就会醒过来，代表您在睡觉的时候很可能，如果你又有厉害的打呼，甚至打呼会中断，那代表呢，你的脑子为了要让你呼吸，对，不断的把你吵醒。所以因为你缺氧，所以他一直叫你起床这样子，对不对？就像你在憋气的时候，我们很容易就会觉醒，所以会不容易睡得久。好，然后那个佩珍问说：“你在出卖你老公吗？”对啊，那个佩珍问说啊，就是她老公打呼的时候会忽然停止呼吸，然后又很大一口这样又在喘，这样也是睡眠呼吸中止吗？对，我们常常把这种情况就叫做有目击证人的呼吸。目击证人就是也许是自己的家人哦，那也许是刚好有的人，甚至我们也有一些朋友，他会甚至会把自己睡觉的状况把它录音或录影起来，那他就会注意到在规律的打呼以外，他可能会停止可能10秒、20秒，然后之后这种情况就好像您憋气，憋个10秒、20秒之后，你的呼吸一定会用力吸，用力吸，对，用力吸气。那甚至有一些人会因为用力吸气，不小心把口水吸进去，所以他的经验是被呛醒，是被口水呛醒。哦，原来如此。所以你们知道有些人不是半夜会被那个呛醒吗？
就是我想说莫名其妙睡个觉为什么会被呛醒？原来你有可能呼吸中止，你睡到一半那个口水呛住你了这样子。然后还有人说一夜上4次厕所，然后很多尿尿，为什么呢？对，因为我们可以这么说哈，一个人我们万一你有出现呼吸中止，那停止呼吸的时候，实际上我们就会缺氧。对。那当我们缺氧的时候呢，我们肺部的血管实际上是会收缩的。缺氧。对。那我们心脏呢？我们右边的心脏是要把血液打到肺部，那这个时候压力很大，打不上去。对。然后我们刚刚也有提到，当你没办法呼吸，你要用力吸气的时候呢，你的四肢的血液回流会大幅增加。那这些回流的血液是流到右边的心脏，右边的心脏要打到肺部又打不上去，所以会造成大塞车。那这样压力不断的上升的结果，身体就把这个现象误判成水分过多，所以我们身体这个时候就会开始进行一个脱水的一个现象。他误以为，然后所以他就会知道你要去尿尿这样。对，这个时候它会产生一个我们叫做心房利钠激素，它是很强的利尿作用。所以你就会容易就是起来尿尿。有人问说，如果睡觉一直翻身是属于症状吗？就是睡觉翻来翻去，这样子也是吗？睡觉的翻身当然要看他是不是因为在睡觉的时候呼吸道不顺，所以他身体要一直找到一个呼吸比较顺的一个姿势。那当然，一直翻身，当然有时候是另外一个问题，跟睡眠有关系。也许他有一些肢体在睡觉的时候，有可能本身就会喜欢会乱动，会有一些可能会乱动。所以不一定，这个翻身就不一定了。但是你一直起来尿尿这件事情，基本上就很有相关了，对不对？我们要了解的是，当你没有喝什么水，怎么会有那么多的尿？那我应该这样问，就第一个就是。如果因为我会想说，我是不是因为睡觉前喝水，所以造成我尿尿？好，那然后再就是说，我想要知道，比如说我一个晚上到底要起来尿几次才叫做不对 ？OK， 对，我们把这个现象，我们把它叫做夜间。4次，他说4次有点夸张吧？ 4次真的比较多。我们可以这么说，当然，大部分人会觉得呢，他睡前有喝水，小便会比较多。不过我们也可以这样回想，当你也许在比较年轻的时候，甚至睡觉没有什么呼吸中止或打呼的问题的时候呢，即便你睡前喝水，也是一觉到天亮。也是哈。很多人都有这样的感觉。可是随着也许年纪稍微大一点，或体重不小心又增加，打呼又严重的时候，就从晚上的1次、2次、3次、4次越来越多。那我们身体是这样的，当你水分喝太多的时候呢，通常你夜间来尿1次是说得过去的，那2次的话就有问题。那3次以上的话呢，一定要好好查一下。好。那也许有的人会认为这个会不会是膀胱的问题，或者是男性病人以为是攝護腺肥大。不过攝護腺肥大实际上是想要尿不出来，它并不是多尿。所以这个就会有差距。对，这个其实是不一样的情况。好，那刘医师，我想再问一下，你刚才给我们那个字板里头有一个是喉咙有异物感，慢性咳嗽。有异物感跟咳嗽，为什么要跟睡眠呼吸中止会有相关呢？感觉这个是。对，我们可以打一个比方，我们可以这样想：假设一个人晚上睡觉的时候会不断的打呼，那我们都把打呼想成是你就好像在捏拳头，一个晚上的打呼已经被注意到有打呼的话，一个晚上很可能会超过1-2千次。那你的每一次打呼就好像你在捏拳头一样。那你捏拳头就好像打呼，那万一又有呼吸中止，就是一次捏紧一点，捏紧一点可能10几20秒。那我们这么说，如果你每天都做这件事情，你的手一定会浮肿，就是会有慢性发炎，所以你的咽喉呢，就很可能是处在一个每天晚上都不断的在震动跟碰撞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就算你没有感冒，没有什么喉咙的发炎，你因为碰撞本身就会造成黏膜的受伤，所以这样的话就很容易会觉得喉咙有一个异物感，经常就会有一个咳嗽咳不好的一个现象。哇，大家有没有觉得今天就是刘医师讲的好有知识性哦？然后就原来这些我们以为的小症状，原来没有什么，原来都跟睡眠呼吸中止有关呢。那我应该问，就是其实现在线上已经好多人在问说，其实他们家里的老公都有这个现象，然后每个人都出卖她老公，都说他们都是目击证人。那所以他们想要了解的就是说，第一个就是什么样的原因会造成呼吸中止？对，因为什么样的原因嘛，就会跟未来解决的方法会有关系，这样子，对啊。我们会把它归咎可能有3个原因。好，那当然我相信，因为现在的生活的关系呢，饮食的关系，所以呢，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第一个当然会跟体重有关系。好，体重的增加，大概我们在一些统计上面，大概我们东方人呢，结构上面又比西方人
我们的上呼吸道结构又比较狭窄，所以呢，也许你的 BMI 也许24以上就有可能。西方人是大概要27、28以上。所以就是体重 BMI 就是大于24，其实就表示你的风险就会开始出来了，这样子。一个是体重，那第二个呢？第二个我们就会跟您的生活习惯是有关系的。什么样的生活习惯？比如说第一个呢，因为很多人，尤其在台湾地区，经常会有一些可能他可能从小就有一些慢性鼻炎，对，鼻子一旦有问题之后呢，你在睡觉就很可能会有张口呼吸的现象。这就是我至今从来没有一个鼻孔可以，我从来没有2个鼻孔可以一起呼吸。我小的时候鼻子过敏严重到我早上起来就会一直打喷嚏、流鼻水，一直到中午12点才会结束这些痛苦的仪式，你知道吗？所以所以睡觉的时候呢，可能就张口呼吸之后呢，我们常常会有发生一个情况，对，你的口水会蒸发掉，所以早上起来很常常会口干。我会。那我们知道我们的口水实际上是一个碱性的，它实际上是综合胃酸一个很重要的物质。对。那所以呢，你的有鼻子的问题之后呢，就很容易会合并什么？你的胃食道逆流。啊，对。然后当你的这个鼻子呼吸不好的时候呢，当你口干，舌头就很容易。张口呼吸，舌头就很容易往后移。对，我的舌头会往后移。睡觉的时候，其实我发现我的舌头是会往后。我们都把它叫做舌头会后倒。对。那造成打呼，你吸不到空气的时候呢，你会用力吸气。那用力吸气呢，空气又进不来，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胃酸就会很容易上来。哦。那胃酸上来呢，其实过去大家都会认为，其实我肚子不会痛，对，那我也不会觉得很酸，对。可是实际上现在的研究认为，你的胃酸不用跑到喉咙。你只要刺激到你食道的神经，就足以造成你的喉咙的异物感，而且也会让你的鼻子充血肿胀，所以就会造成就会更回来恶化你的张口呼吸的问题。哇，感觉好惨哦。对。所以那解释一下哦，就是说很多人会问说，那胃食道逆流这件事情或胃酸的这件事情，他没有办法很肯定，因为有些人会觉得我又没有做过肠胃镜。那给大家几个我临床上常遇到的一个就是病人叙述的状态，比如说他会说他半夜很容易咳嗽，或是早上他起来他觉得喉咙不舒服，或是他平常3不5时，你就会发现他就会在清喉咙。我们家的小编你也清太大声了吧？因为他也有鼻子过敏，他也有胃食道逆流。然后再来就是说，有些人他会感觉到他只要吃完甜食就会胃酸。我遇过最严重几个胃食道逆流的人，他吃地瓜、吃稀饭都会立刻都很不舒服，所以大家可以用这几个去参考一下，这样子对。那再来就是说，我记得刚才你好像讲，是不是有先天的结构也是跟我们睡眠呼吸中止有关，对不对？就像我们刚刚讲的，有一些人呢，他实际上也不胖，甚至我们国内我们自己在国内统计的结果呢，在一个中度以上已经比较严重的病人呢，有30%几，将近40%的人是在标准体重以下。对。那这样的人呢，很可能然后他他的饮食啊，这些生活作息都很好，他很可能就是有一些先天结构的问题。对。那这样的结构问题就是属于比较吃亏的，他也许就很容易会出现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那好，线上其实真的超多人都想要问问题耶，我们先来看大家，就是说。等一下，我们就是因为大家问题很多，我们有一些问题就留着最后再解释。但是先把问题先跟刘医师讲，然后刘医师等一下看看你要怎么解释啊。就是有人要问，就是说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如何处理，然后如何挂门诊，你可以给他介绍一下你的这个门诊流程哦。然后有人问会不会引起中风，会，刚才就医生就说会。然后再来就是还有人问，我觉得也很重点哦，彩颖问说。呼吸中止症会遗传吗？他说小孩子睡觉的时候也用嘴巴呼吸，应该不是遗传吧？应该是不是孩子有鼻子过敏啊？这有时候是这样。那当然，有时候因为在台湾这个环境，这个环境我们比较潮湿，然后所以在国内实际上很多的是从小就过敏性鼻炎的问题。那就像我从小都是。那当然我们如果说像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的话呢，当然最标准的是在医院做一个我们叫做睡眠呼吸的检查。所以要去看，其实现在很多医院比如像医生是北医，他们就有个睡眠中心，对不对？就是你直接是挂睡眠中心。我跟你讲，我那一天其实要帮我老公挂诊的时候，我找了半天，我根本找不到，就是要从哪里进去。后来我才知道说，哦，对，我才想到，对，我们应该要从睡眠中心有没有这种门诊？因为他们现在其实是一个整合的门
门诊，他不会，因为比如说他像刘医师，他其实是胸腔科，那你可以介绍他睡眠中心大概会有什么科啊？对，会整合在一起这样子。在台北医学大学的睡眠中心呢，它是一个比较整合的，所以里面会有像胸腔科，对，然后也有精神科，对，还有神经科，对，那我们也会跟耳鼻喉科医师一起合作这样子啊，所以大家可以找一下。然后呢，请大家来准备一个镜子，我要大家去把你的手机或是把你家里的小镜子通通拿出来，好，在线上等待。为什么呢？因为我要请刘医师教大家，就是还没有不去看门诊之前，好，除了刚才有的那些症状，对不对？好，我们还有什么东西可以检测？简单的检测就是说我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症状。那教大家一下，镜子准备好了没？拿出来了没 ？OK， 我们看一下，噔噔。好，我们可以来看一下。那要怎么给你看？这样子，对，我帮你拿，对，然后你讲，对。我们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我们可以请各位可以把你的嘴巴打开。那也许你是用照镜子呢，或者请别人家里人帮你看一下。当你嘴巴打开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是有。但是你声音大一点，有人说你希望 OK， 对，好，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4个不同的分级。好，各位可以看到有1、2、3、4。那我们可以看到第一集的话，我相信打开的话，你会整个结构都看得很清楚。把嘴巴打开。对，你可以看到5个结构。好，第一个就是舌头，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常常讲的那个小舌头，就是悬雍垂。对。好，那再来的话呢，就是那个米粉帮忙指一下，对，让大家对这个小舌头，好，这个我们叫做悬雍垂。好，那再来的话呢，第3个就是我们前面的硬腭，硬腭就是大家舌头顶上去会觉得硬硬的。然后再来就是舌头硬腭后面有一个软腭，实际上就是软腭接着你的悬雍垂，那这样已经4个结构了，就是舌头、那个小舌头，然后硬腭跟软腭，然后再来就是两边的我们叫做这个扁桃腺。那当然扁桃腺一般的人看起来是小小的，不会很大，除非你有扁桃腺那个肥大的问题。那这5个都看得到，表示你的结构这个空间是比较大的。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最严重的就是第4级。就是什么都看不到空间，对，你就只看到舌头，然后看得到您的硬腭，那再来就看不太到什么东西了。好，你可能也许后面的软腭就看不清楚，那更不用讲这个扁桃腺跟小舌头。所以各位朋友可以看一下，如果您看起来你是属于第4级的时候呢，那你就光这一点的话，也许就是先天上的结构就会比较吃亏。也许你没有肥胖的问题，没有其他的问题，可是这个时候呢，也许你就是属于容易出现会有打呼或呼吸中止的一个高危险群。好，那这样的话，那大家，那我想看一下我的那我都看得到是要用吗？好，给你看那个李老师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他我们可以发现呢，它的结构。实际上它差不多就是第3级第2级跟第3级之间。刘医师，我问你我的舌头要伸出来还是不要伸出来？我们这个一般它的标准的是，我是给观众看。好，给大家看一下，那我的舌头要放哪？这样这样就好了。我们是希望舌头要尽量伸出来，不过有时候呢，因为伸出来的时候，有的人太紧张，所以呢，他会把舌头一直往上顶，反而会把这些结构挡住。好，所以我们实际上会有时候实际上是请。一般的话会嘴巴打开，然后看看有没有看得到，最主要是看到悬雍垂有没有看得清楚，然后两边的扁桃腺有没有看得到。通常有看到。我觉得扁桃腺很难看得到。我真的看不到吗？我刚才明明就看得到，骗我医师说你是第3级耶。可是我明明有看到，我有看到我的舌头，为什么看不到？我们这么说好了，因为我们讲的时候，那个就会往上举，就会变成看得到。对。那一般的话是不去刻意去发出这样的声音，因为所以不能要正常伸出来。对，所以有很多人实际上第1级的人通常嘴巴打开。真的我没有就看不到了。对，所以为什么我们在看诊都会请病人要发出的声音，我们才看得比较清楚。所以大家赶快自己看一下自己的状态，看有没有这样子。有人说，你看他也看不到他的小舌头然后知音说他看得到，但是感冒中整个肿肿的这样子，其实应该是说不是只有小舌头，对不对？应该要包含其他旁边也要去看得到，对不对？所以我告诉你，看不到小舌头，
看得到小舌头，可是也要看到旁边的，也是很重要。所以其实这个就是一个简单去判断。那如果比如说像我有鼻子过敏，对不对？然后我是没有胃酸逆流啦，但是我有鼻子过敏的人，我有这样子看起来以后，我其实原来不是只有我老公要去找你哦，我要去找你。对，也许我们可以来做一些检查，可以所以原来只是我老公半夜没有听到我打呼，所以他没有发现这件事情。那我应该这样问，那像我这样的人，我们都会打呼咯？我们应该这么说，这个也是一个迷思哈。很多人会认为呢，他可能没有打呼，他很确定他没有打呼，不管是别人告诉他。要不然我老公为什么没有抱怨？因为我们有一些人认为，对，他打呼比我大声，所以盖过我。对，常常有的人会说，尤其是女性的病人她可能认为她没有打呼，她就没有呼吸中止这件事情。那实际上我们也有做一些统计，我们发现呢。很多人的呼吸中止，尤其是女性的病人，因为她这个喉咙的软组织的结构，实际上是不会像男性病人那么狭窄，或者那么硬，所以她气流经过的时候，有时候其实只是一些很小的声音，她可能只是轻微的呼吸的声音，然后之后呢，有呼吸中止之后，它出现，有时候我们只是听到一个深呼吸的一个声音之后就没了。所以这个深呼吸之前很可能一样是出现呼吸。所以其实不要用打呼声音大于小来判断，可以对用刚才你说的这些症状，对不对？对。就是说，其实给大家看一下呼吸中止的症状哦，大家再看一下，就是说我们用打呼来判断是不准确的，我们还是要用一些就是刚才这些的方式。如果你有这些的感觉或是症状，就表示我们都需要怎么样？原来我需要看睡眠呼吸中心哎，原来耶。这个现象很容易耶，吓到我哎。对啊，好，然后你们怎么那么好啊？他们就说真爱，因为没有拖到我打呼，怎么这么好？对啊，然后关于饮食的部分，其实我觉得应该饮食的部分我们等下补充，因为其实今天这一集我真的是。逼刘医师说30分钟内要讲完，但是看起来30分钟了讲不完，但是我还是觉得这个议题很重要，要跟大家分享。因为我觉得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在医学里头发现，就是这个如果没有被治疗，它会有什么样的严重的后果？就是说你可以分享一下嘛？对。因为当然最严重的除了我们的一些包含是在开车的时候的这些样的问题以外呢，那当然最严重从中风，然后。对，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个是短期跟长期的一些危险性对，我们的短期呢，当然大家都知道，前一天没有睡好，白天就会有嗜睡，然后不管你是在开车或做一些需要高度专注的工作，会受到影响。那大家也都会注意到会有记忆力下降、注意力减退的这些问题。那更不用讲，你的生活品质会变差。对。那甚至久了之后，我们常常会有一个我们叫做。我们的情绪会越来越容易焦虑。头痛，我老公对好。然后这样的一个现象，那长期来讲的话呢，就常常会有人常常会容易头痛，甚至类似偏头痛的症状，头痛、头晕。那这个胃食道逆流的症状，就像刚刚李老师说的，很容易会出现一个慢性咳嗽的，常常就会觉得天气一变化或者一感冒，咳嗽就要咳很久。对。那这些久了之后，那因为睡眠的呼吸中止、缺氧这些会引起我们的自律神经的过度兴奋。所以很容易会有高血压、心律不整的问题。那这些对，然后时间越来越久之后呢，你的心脏可能就会因为这样出了问题。过去有一些心脏已经有缺氧的一个现象的人，他去做心导管，发现他不见得有心导管血管阻塞的问题，实际上它是因为呼吸道阻塞造成反复的缺氧的结果。是。那更严重的话呢，就是大家最担心的就是中风，因为反复的呼吸中止的缺氧，我们的血管会受损。但是受损呢，塞到心脏就是心肌的问题，塞到我们的脑部就是出现中风。对，所以这个实际上呢，这样的一个问题呢，是越来越被重视。那万一您刚好有糖尿病的问题的时候呢，实际上呼吸中止也会影响到我们的胰岛素的功能。对，那这个有时候有人的血糖会因为这样子很难控制，所以常常也会有一些糖尿病不容易控制的问题。对，其实我跟大家分享为什么，就是第一个就是我自己老公有这样的状况，第二就是因为我自己其实有医学的概念，所以我觉得它很重要。那我就会觉得说，就是这个议题就是
因为我们都会知道，就是说，哎，三高啊、高血压、糖尿病啊这些东西很恐怖，然后觉得跟饮食、运动有相关。其实现在已经不只是这个原因，现在我们就会发现，就是原来睡眠呼吸中止症跟这个原因的相关性很高。那最早是因为我曾经看过，我有病人，他就是有高血压。那高血压没有到很严重，就是没有不是150、160的那种，他大概就是140，然后多一点点。那他因为后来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那个现象发现了，他后来把它解决了，然后结果他的血压自然而然就回来了，就是不用再吃药了。所以我才那个时候我才会想说，哇，原来这件事情是这么的重要，这样子对。然后刚才有朋友说他没有看到前面，我跟你说，你一定要往前看。你等一下，因为我们有教就是一个检测的方法，就是一个刚才一个检测的方法，等一下看一下哦。哦，你回去等一下那个有空再来看。那再请问一下哦，就是有人问说哈，呼吸中止中间要停多久才称为中止啊？对，这个。我们到目前为止一个标准的诊断呢，当你在呼吸中止的时候，至少要10秒钟以上。对，10秒钟以上，我们就叫做一次的呼吸中止的一个事件。10秒钟。对，一次10秒钟。那当然，它有一个在做检查，它有一个标准的一个。我觉得这样大家晚上都会起来数一下，老公现在是几秒。其实我跟你讲，就是因为我知道，所以我那天他在睡觉的时候，我刚好就听到他沉默了，所以我在那边数1秒、2秒、3秒，我在那边数，就你知道吗？对啊，好，所以问得很好。但是其实他们，你如果觉得担心的话，我就建议就是大家直接就去找刘医师去做一下检查。其实他们现在我记得有贴很多的机器，可以更明确去确认，对不对？好，那顺便再提醒大家哦，就是说，就是我们今天呢，哈，大家看一下这个题目，就是说哈，下列哪个不是呼吸中止症的症状？第一，半夜多尿；第二，白天嗜睡；第三，腹泻。所以请大家回答问题留言，然后直播分享到礼拜天的晚上啊，我们就会赠送大家一本啊，就是也是你的同事对不对写的一本书，对不对？因为罗医师写的关于呼吸中止的一本书哦。好，那再来就是说，现在有人问说哈，我看一下大家在开始留言了哦，有人说他这个呼吸中止哈，跟这个失智有没有关系啊？会，也会耶，跟失智也有关呢，哈。那对，所以睡眠呼吸中止跟失智呢，我们可以简单这么说，我们在睡觉的时候，现在已经有一些新的研究认为，我们的大脑在入睡，真正能够入睡的时候，我们才会开始做我们的一些大脑的一些代谢的一些各种的一些，我们可以说代谢的一些废物呢，在做清除的动作。一旦你有觉醒的时候，这个动作就会停止。所以呢，现在的研究就发现，一个人经常没有办法睡得好的话，那身体这样的一个这些代谢的这些产物就会比一般的人高。哦，所以失智也跟这个有关呢，很恐怖吧？然后呢，我想大家都想问，就是如何解决这个呼吸，就是帮助这个睡眠呼吸中止解决，对不对？好，那以我是营养师，我可以很明确的跟大家讲，减重是可以帮助啊，就是因为刚才有说过，体重 BMI 大于24就是会有风险。然后呢，其实你知道，我知道刘医师一个，就是他以前跟现在差很多。你现在瘦了几公斤？我应该瘦了24公斤。24公斤哦，就是刘医师他瘦了24公斤，给大家那个，我逼他把他的生活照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他以前多胖啊，我知道会不会太坏？那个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有看得到他的生活照吗？有没有看得到？有没有？好，这个画面上好像不清楚哎，是不是？可以吗？有没有看到他的肚子？有没有？他整个，我现在哈，我们请刘医师请站起来，大家看一下刘医师他现在的身材。刘医师你穿白袍了，大家看不出来，你把白袍脱下来。这样子 ，OK。对啊，那白袍那么那个谁看得出来？小编你去他脱衣服，你顺便秀他第2张生活照。对。可以吗？所以其实哈，就是瘦很多这件事情啊，因为其实刘医师你自己也是有呼吸中止，对不对？对，我自己我以前体重最重的时候是差不多90公斤，那我现在差不多65到66左右。65，哇，你看90哎，好 OK， 所以你知道。
道，你看昨天大家有看直播的话，就会有发现，我昨天也是请了一位宋燕人医师分享6个月瘦20公斤，然后我今天也请了刘医师来分享。刘医师，对不起哦，我是要请你站起来给大家看一下，你现在多瘦，是，来看看，对，你客气了，来，你看给大家看一下，你看你是手抖开，你看他有没有现在多有腰身，而且你侧面给大家看一下，侧面给大家。刚才看到的那一张生活照，有没有肚子是整个凸出来？他瘦了24公斤哎！现在开始大家都要问怎么瘦的，怎么做的，快！大家想要李老师，你可能还要再拍一集。对啊，瘦很多，对不对？令果他瘦超多的，对不对？好，那你可不可以分享一下你怎么瘦这样子？对，大家都想要知道。24公斤哎，我家老二6岁也才23公斤，你瘦了一个小孩的重量哎。对呀，有一次我们进来一点，对，那你都就是你怎么做这样子？实际上我都会跟我的朋友或者是病人来分享这件事情，因为的确我自己在最重的时候，我都会睡到会窒息，甚至所谓的鬼压床的症状才醒过来。所以鬼压床其实也是，原来鬼压床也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种症状，这样的症状。那我打呼之前也非常严重。那当我瘦到大概低于70公斤以下的时候呢，我就不再打呼了，就不再打呼。那我过去我的鼻子也很糟糕，我都去开过鼻息肉的手术，对，在20几岁的时候开过。那我们自己也很清楚，那这些症状总是好好坏坏。那当我们开始没有打呼的时候，自然我们的鼻子的症状就改善了。了解。然后刚刚大家有看到那4个等级，1、2、3、4，实际上我自己是第4级最严重的。哦，你是说你就是这个里头第4级最严重？在你90公斤的时候吗？自己现在也是，我的结构也是属于比较严重的，所以呢，体重减下来的时候才有机会，让状况比较改善。哦，所以就是说，只要你的体重就是改变了以后，你的这些症状基本上就会改善很多，相对都会少很多，相对就会少很多。但是大家很想要知道说你怎么吃，比如说你是因为其实医生很忙，有时候医生看诊哈，比如说上午的诊会 delay 到看到下午这样子，那你要怎么吃正餐或是吃东西？而且你又教学，你就超忙的，对啊。我们这么说，我们都会把我相信大家最难去抵抗的就是我们的食欲，那我们都会跟我的朋友分享呢，我们去思考，我们有3种状况下我们会比较不想吃东西。对。那第一个大家都了解，就是我们胃被撑饱就吃不下，这个实际上没什么学问。对。那第2件事情就是我们的血糖呢，实际上我们吃任何食物至少要过20-30分钟，血糖才会上升。对。所以万一您吃太快的话，你的血糖还没上升，东西就不见了，就吃完了。对。那实际上你这个部分的食欲是没有机会被满足的。所以会细嚼慢咽。对。真的，因为刚才呢，我们在直播之前，我们就先来在这边吃饭，我就买了一个面给医生吃，然后你知道医生吃了多久？吃了20分钟，一碗面吃了细嚼慢咽，馄饨面可以吃20分钟，你真的很厉害。对。那不过我们如果根据这样的情况，这是好事，我们那我相信第3件事情，就像刚刚李老师讲的，我们吃慢的话，我相信大家一定有一个经验，比如说你可能吃一个布丁，也许2-3口就吃完了，那你把它拿去结冰呢，可能就要吃10几分钟，那这个满足感就会差好几倍，所以呢，吃慢以外呢，我们就要想办法让我们在吃正餐之前，让我们的血糖先上来，才开始吃正餐，所以您可以做任何的，也许你可以在饭前吃一点东西，对，吃一点东西吗？对，也许吃个水果，喝个果汁。刘医师，你看我桌面上摆满了一点东西，你告诉我这些东西哪一些是我没有特别为你买哦，我真的就是找一些就是我平常客户啊或病人常常说的一点东西，你挑一下，你告诉我你都吃什么这样子。我自己呢，如果说看完诊很忙的时候，我可能就会去买个饮料，那也许是。这饮料我实际上我个人不会太去计较说一定要多健康的饮料，实际上可能甚至连米浆我也会吃，或者豆浆或者牛奶。对。那甚至有时候我只有习惯会在我自己的车子里面，我就会放1包口香糖。为什么？那放口香糖的好处实际上为什么体重我会减下来，是一个阴错阳差的结果。为什么会这样？因为过去在我体重最重的时候，我们经常就像刚刚跟各位在聊的。
经常我都会觉得喉咙很痒，很不舒服。因为你那个时候其实是因为那时候有呼吸中止的问题，所以我经常咳得很厉害。对，一感冒就咳得很厉害。对。那对于我们医师来讲，我们咳得比病人厉害，这实际上是不太好的事情啊。有自觉啊。对对，所以我后来就发现呢，常常会咳嗽的，实际上就是吃完东西之后，对，你会觉得喉咙会痒痒的。是。所以后来我就习惯会去在我的车子里面都会准备一包口香糖。啊。那我吃完早餐开车的时候，出门的时候呢，我会一边嚼口香糖。那嚼口香糖会让我的口腔保持碱性，比较不会觉得会喉咙会痒。对。那久而久之，常常发现呢，从一个地方开车到另外一个地方，因为嚼口香糖，后来发现因为血糖上升就不会饿了。好。那不会饿了之后呢，其实上有时候再来要吃的正餐的量呢，吃少一点，其实也不会觉得有那么不舒服。我懂，所以其实跟大家分享刘医师的这个减重的简单的方式，是因为他很容易错餐，就是他很容易就是没有时间吃到正餐。那他为了避免自己就是吃饭就没有吃饭的时间拖太长，所以他都会有个小小的点心。那我今天就备了很多的小小点心给大家，这样子哦。比如说你可以简单的吃一个水果，好，或是我发现其实现在超市卖这个玉米也非常的好吃，好，或是你简单的就是一个坚果类，好，或是你就喝一杯牛奶或豆浆，好，或是其实最方便就是香蕉一根，好，或者是米浆，就是你意思就是说，如果你很容易错餐，没有东西可以吃，你先吃一点点。血糖上升，你等一下再去吃下诊了，好，再去吃它的正餐，它才不会暴食，然后吃很多很多，对不对？那吃口香糖的好处就是让它，就是说，哎，我肚子饿，我就吃个口香糖，我至少嘴巴有东西，然后就是比较不会就是狂吃的感觉，对不对？好，我们今天有没有学到很多？原来睡眠呼吸中止跟好多的症状有关。刚才有一位朋友，我刚好看到他说。就是说，如果他是一个人住怎么办？没有人发现他有没有打呼，不要担心。跟大家讲，其实重点是怎么样？你有没有这些现象，好不好？然后再接下来呢，这些现象之外，再来第二个，用这个做一个简单的检测。如果大家都不放心，来，请大家看一下这张脸，去找刘医师这样哦。那最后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我看一下大家有什么问题啊？刘医师，有人问你说你多久瘦24公斤？哦 ，OK。对，你花了多久的时间这样？我大概是断断续续哈，从第1年大概是瘦个11、2公斤，也很厉害呀。对，那第2年大概就是6、7公斤，那第3年呢，可能大概就3、4公斤。所以我的方式实际上并不是为了刻意减重，对，纯粹是因为我们刚刚提到的，对，因为当你不怎么饿的时候，那你一餐就不需要吃那么多。那这样子的一个做法，我会建议各位朋友呢，就是吃东西不要吃到有饱的感觉，对，这样你的胃就会变小。对，其实真的胃是一个弹性空间，这样哦。所以说到这边，最后就再提醒大家哦，就是我们今天的题目，哪一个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出现的症状？这样子，其实我们就请刘医师怎么样，帮我们来做一个正解，哪一个不是呢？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刚刚有跟各位说明过，半夜多尿的话是一个很特别的症状，虽然不是每一个人都会有。可是，一旦有的话，它是一个很特殊的症状。是。随着治疗的时候，这个夜间多尿实际上是会改善的。不分男女。对对。那白天嗜睡的话，这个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因为你的睡觉没办法进入熟睡的时候，不断的觉醒，白天就会有嗜睡的问题。所以一直睡不饱。是，对不对？没错。那所以呢，我想大家都知道，腹泻的话，当然相对来讲是很少会直接跟呼吸中止有直接的关系的。所以正确的答案就是怎么样？好，就是3，这样好不好？那我们今天有没有非常谢谢我们的刘医师？你讲的好详细哦，真的，而且让我们学习到好多的知识，真的，而且是让大家都会觉得说，哇，原来这些的症状，什么腰酸背痛啊，喉咙会咳嗽啊，原来这些东西包含什么失智、糖尿病、高血压，原来全部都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好，那今天有没有大家觉得收获满满？那我们谢谢刘医师了，谢谢喽。好的，谢谢各位朋友喽，晚安。